你不要哭，然后不要哭，你跟上天祈祷，找回来好不好？麦考麦考，好了好了，我们只能等啦、啊。给你卫生纸。好。好了啦，好了啦。我这里有钱啊，我这里有钱啊，找回来就好了，好不好？因为他说他以前被偷东西的经验，他说他也是手机被拿走，然后他所有的东西都被丢到附近的垃圾桶，因为他不需要那些东西。可是包包他不可能不知道。可是我觉得他就是要我的包。对啊。所以他包不可能丢，他只是想说里面东西有没有可能散。我就说他如果都已经放进他的大包包里面，要是我直接回家，我一定会冲出这个百货。嗯。我会让你有机会还沿路抓到我的东西，拿到我的纸。刚发生而已嘛。嗯，就你走的时候。你先去换衣服，然后我觉得先停卡。这个停卡。不是、啊，有什么好笑的？怎么了？哦，对不起，他们不。不是他们在笑哎、欸，他们在笑什么？他们在笑什么？我不知道他笑什么。你要听他笑吗？有啊。他们要处理的意思吗？我不知道，你们就看得到。大家好，我是小吴，欢迎收看。我的包包被偷了，各位观众，大家应该都有看到小吴的限动。在前三天的时候呢，我们去逛一间瑜伽品牌店，然后呢，包包就被偷了。被偷的人呢，不是我，是旁边的恩如得斯。这不值得欢呼吧？大家现在看这个开场就想说，哎、欸，你们怎么看起来那么开心？其实说真的，包包并没有找回来。那现在因为我们人在国外嘛，来参加婚礼嘛，哭得还蛮难过的，而且他一直很怕影响到大家。对啊，我不想影响到大家的心情，而且隔天又是婚礼，我怎么可能垂头丧气，然后感觉好像很沮丧那样？我调试的超快的，非常的。我刚才哭过20分钟，可能不到。20分钟分两次哭，对，分两次，各一个来分析一下，都到底发生什么事情啦、啊？我们就废话不多说，我们先看当天发生什么事的影片喽，请看。你知道是谁进去吗？对，我有看到谁进去。女生。对。一个人。我看到她出来，我没有看到她进去。那她就是出来在哪？这边监视器要等很久吗？监视器。不确定，但是他们现在在帮。谢谢。她也背了一个大包包。她背了一个大包包。她就装我的包包。你先停卡，你的东西刚刚在里面。他说我出去拿个东西，我就回来。然后店员说 OK， 他说好。你回来的时候，东西就里面是空的，然后我看到我的衣服在这里。你的衣服被拿出来这边放着。然后我就说我的东西，然后我就回头看，我说我的包包。嗯。然后就说我以为你进去，然后离开了。然后我的意思是你应该看得出来他是谁走出去，因为你不是记得他拿了一个大包包吗？嗯，所以你应该可以看到他从这边走出去的时候。对，但是刚发生而已嘛。嗯，就你走的时候。你先去换衣服，然后我觉得先停卡。这个停卡。不是、啊、有什么好笑的？怎么了？哦，对不起，他们。不是他们在笑哎、欸，他们在笑什么？他们在笑什么？你刚听到他笑吗？有啊。他们要处理的意思吗？我不知道，你们就看得到。现在就是店员三个聚在一起，然后也不知道会不会帮我们解决。嗯、总之呢，先让我们讲一次。首先我在外面逛我的衣服，嗯、然后恩如想要试穿，对，他又进去了。然后恩如说那个时候里面是没有人的，完全每一间都是空的，然后只有一个华人的店员跟我。嗯就这样、嗯，然后他就进去换了衣服之后，他就想出来找我拿其他东西，拿其他尺寸，因为我觉得我尺寸拿的太大太小，我也忘记。对，然后他就出来了。他出来前的时候呢，你跟那位华人店员说：“我去拿个尺寸很快回来。”我说：“你帮我看一下那个包包。”我说：“我东西在里面。”他说、嗯、：“OK， 好，没问题。”然后我一走进去的时候，还没走到，我就想说，为什么我更衣间里面的东西是空的，完全没有东西？然后我就想说，我东西为什么就是都空了、嗯？然后我就立马冲去找那店员，我就说：“我说为什么我的衣服在这里？就是我的外衣，因为那时候我出去拿尺寸的时候，我还是穿着他们家的衣服。嗯，对他穿着，我还穿着他们家的衣服。然后我就说为什么我的外衣在这？嗯、然后他就这样，啊啊啊！我说我的东西呢？啊！然后他才、
一副就是哈，现在是怎样？后来他就反应说包包不见了。对，他就走支支吾吾说，有人走出去，他以为那个是我。我想说是我走掉了，因为之后他才有形容那个人的就是整个外貌。反正这个样逻辑，我们觉得他应该是一开始他想说大事不妙，他就是赶紧瞎掰一个理由出来。后来过程中呢，一开始那几个人还在笑，对，还在笑。那几个店员还在就是不当一回事，就觉得他怎样怎样什么什么之类的。然后他就很凶的，也不是很凶，就比较严肃问他说你在笑什么？对，我就很生气，因为我就说你们在笑什么？这不合理啊！会让人觉得为什么想要笑？我没有凶他们，我只是说他只是比较严肃，他们才震惊的回答我们的问题，这样。然后后来也没有讲哦，又在隔了大概20分钟，我们中间就报警啊，联络 VVN， 后来他们才一个一个说出哦，我有看到那个人是什么特征，看得到吗 ？It was you。他在挂失他的信用卡。反正现在确定已经是他了，对，挂失了。白色的，small and 对，肩背，我现金还有10000呢。你们有报警吗？我们如果必须要报警的程序的话，报警才能看到监视器画面是吗？那我们要报警，对。你大概知道发生什么事？因为我包包被偷走，我包包整个不见，在 L 在百货公司里面，我跟他讲了。然后他跟我讲说，因为他现在刑警会要电话号码的话，我可以留你的吗？他说他先帮我打打看。可是等他确认到这件事，他都跑了。对啊，他现在就已经跑了啊。对啊，有印象吗？你们？我没有看太。反正矮矮小矮小的。对，但警卫好像有看。警卫有看到。对。不，我才不好意思哎。没有没有。我赶快把他找回来。真的很危险，真的很危险啊！没事，至少护照，至少护照还在，好不好？好了，不要白痴哦，不要哭了，找回来了。你为什么这样？太不小心了。他有看到。有，他想在跟他讲他穿什么。你不要哭。不要哭，你跟上天祈祷，找回来好不好？麦考麦考，好了好了，我们只能等啊。给你卫生纸。好了啦，好了啦，好了啦。对不起，造成你的麻烦。这是所有的现金，我现在完全没有钱。我这里有钱啊，我这里有钱啊，找回来就好了，好不好？以前被偷东西的经验，他说他也是手机被拿走，然后他所有的东西都被丢到附近的垃圾桶，因为他不需要那些东西。可是包包他不可能不知道。可是我觉得他就是要我的包。对啊。所以他包不可能丢，他只是想说里面东西有没有可能散。我就说他如果都已经放进他的大包包里面，要是我直接回家，我一定会冲出这个百货。嗯。我会让你有机会还沿路抓到我的东西，拿到我的纸，不可能。我们可以报警。嗯。在30分钟就关了，哦，9点。对，嗯，但是不知道他们多久。那个警卫跟里面的店员是看到那个女生是穿了什么样的颜色的衣服跟包包吗？我们对警察可能会问我们，所以我需要你们再提供给我们，可以吗？对，我们能够有越多线索越好嘛，至少直接知道是谁。就是都深色系的，对，都深色，包包跟。对，包包跟衣服都是三色系的。然后是亚洲脸孔吗？还是说是？好像是白人。白人。对。跛脚。所以他一跛一跛的走出去。哈？对。那他应该跑不远欸。对啊，他们刚说可能跑。那赶快，我们就去找啊！他现在应该走了，我猜他应该走了。警卫也有看到他，反正大家都知道有那个人存在。对。那个人。没有拦住他，了解。要不要先买你的东西？不用，完全没关系，完全没关系，先这样吧。太多太多，听到他们在后面聊天的线索，我们才发现说，原来他们根本有看到那个人，就是所有的样子。后来我们就一个一个问说，那你看到特征什么？你看到特征什么？他们就都讲了，都讲，就是一开始不讲。对，我跟你讲，最痛苦的是因为他们形容出来之后是白咖。白咖。白咖，你只要早点讲，我们就追出去了。对。
就变成这样子，就等于说根本就完全都没了。后来我先直接讲结论好了，我们包包没有找到，我们连看监视器的权利都没有，因为连排到我们都不知道排到什么时候。因为 Vivian 的朋友是警察，他也说就是基本上很难找回来的，连看监视器啊都要过总部什么什么之类的，那个手续是非常繁繁。而且重点是我不是被抢，或是我没有被刺，我没有被伤害，没有受伤，对，没有受伤，我只是被偷。所以那个会被排到更后面。后面，而且我不是发现洞吗？很多在美国的、在加拿大的人都跟我说，这不可能找回来的，真的是不可能。他们说不可能找回来。然后呢，很多人会问说，那这次到底损失了多少钱？因为我们在线动都没有提到。反正这个包包呢，就30万。然后里面的财物呢，皮夹应该也是20000多之类的，然后还有一些身上的加币，所有的加币。哎，那还第一天还是第二天而已？第二天了，10000多块台币就在里面，也是整个被拿走，所以总共损失加总起来，我猜35万左右。也没有卡。哦，然后卡也被拿走哦，可是好险，他的护照，护照，因为蛮乐观的，我就跟他讲说、没有关系，他有点护照在、反正因为加拿大不能退税，所以我们没有必要带护照出门，好险，所以我们护照就放在饭店。那有很多网友都帮他加油打气，希望可以找回来，他们都这样讲吗？真的很谢谢你们啦，他们都就是疯狂的安慰我，帮我打气，说我一定可以再赚到另外一个30万，对，努力哦，没有更多，更多，更多30万，更多，又等了大概半小时，然后店要关门了。然后也说警察会再联络我们这样子，就是他身上操控的。我们先回去跟他们会合好了。好，走吧。明天要参加 Vivian 的婚礼，然后他请 Vivian 帮我们找。那他现在应该也很忙，先简单的报了个警，希望明天可以处理。大家真的要注意，台湾治安真的很好。包包绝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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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要离开身上，也不要请店员帮你开。我刚明确感觉到，出事情态度要坚定一点，要不然他们就会不太咬牙走人。是真的，是真的。好，现在出来天黑了。一定要找回来，找那个人。No， 妈嘞，这是我七月才拿包包。妈，小偷！好了，我请你吃冰。我已经没有钱，我要靠你。我跟你讲，我现在身上一毛钱都没有。我们那时候出饭店的时候，我们还想说，不知道国外饭店治安好不好。虽然我们是订五星级的饭店，对，我还问他说，哎、欸，那你钱要怎么放？我都全带了，都放在身上。我想说，好吧，那我也放在身上。因为我们很怕，我们怕说在饭店会被别人偷走，殊不知放身上被别人偷走。还想出来苦中作乐，谢谢拍谁，我们是拍谁拍谁拍谁，然后我们已经拿到那个备案的号码了，就等 Vivian 跟我们联系喽。怎么走？不会走。好、哦，怎么走？不会走。我找不到回家的路。找不到。而且刚刚恩如哭超惨，我还边录他边安慰他，想说，我觉得好气哦，又气自己又气他。而且恩如还跟我说抱歉，我都觉得哦，不会不会。本来买的很开心。去结账了，然后我都说我都决定好我要去结账了，现在一件都没有买，48件没有啦。我问他说，那你要不要现在结账？他说没关系，先不要结。他说先帮我找包包，不要结，不要结。已经没有那个，再没有心情。好了，回家回家哦。回家。掰开我就讲嘛，掰开我就追。对，你怎么还有活力啊？痛被掰开走。而且你现在什么都没，我什么都没有，什么都没有，连都没有。你是气到疯了啊！我真是很穷，没钱啊！苦中作乐，二人组。我们现在在讲说，我们都有看抢抢被偷的这一片。上礼拜才看完抢抢被偷，这礼拜换你被偷，换我被偷。他说他卡贴的金戒指十几万，对，你那包包30万。我刚刚很忍，但是我还是忍不住。而且我跟你说，我前面都没有哭哎、欸。我知道你很棒，很你很棒。他哭的片段蛮久的，只是我都没有录，不好不好意思录。录了，不用录了。因为我想录到他跟 Vivian 讲话，就他狂哭猛哭，他还说对不起。我一接电话，对对不起，我录到你麻烦了。会不会我们现在回饭店，房卡一张落在包包里面被偷走，他叫我们赔房卡的钱？有时候赔20块，我就没钱赔你赔。还赔房卡？地上。他已经发疯，各位他已经发疯了，真的。他现在还在表演，他怎么踢爆那个白咖的小偷？哎、欸，你又哭又笑又生气，我
他真的懵了。那另外还有很多很搞笑的事情，像是我们其实是来参加婚礼嘛，我们在婚礼的前一天被偷的，在被偷的那天早上是婚礼的彩排，对，彩排。然后我们就有去跟那个 Vivian 的爸爸妈妈合照，这样。我们在婚礼当天，新娘妈妈看到他就很开心，跟大家介绍说这就是包被偷的，很开心。宣传，每个亲戚都要讲，就是他，就是他，就是他被偷，他被偷，超荒谬。好乐天的一个妈妈，还跟我说，要是我被偷，我一定会很难过。我说看起来一点都不难过，你会很难过，但是还是很兴奋。我还没有平复、啊，你还没有平复，对呀、啊，是不是我已经平复，你还没有，我还没有平复、啊。帮你到处宣传，包包不见就他了，包包不见就他。Amy， 对，到处讲，他就是那个包包不见了，他就是他，就是他背了一个 mini Lindy。就不见了啦！而且我看到你背那个包包的时候，我多羡慕啊！我想说，哇，那个我平常买不到的、欸。不是，跟你讲，看现在两手空空啊，没什么好羡慕的啦。然后更好笑的是，我们还拍一张 before after， 就是我们在一样的位置，然后一样的姿势，一样的队形。前一天包包还在，还在，隔天就不在。各位观众，我们今天重现重现，天哪！重现好，你是最你最那边，我帮你是中间，然后帮你，然后一样的人，一样的人，可是包包不见了，对，对大家来找茬，大家来找茬，来来来，好地狱啊！人都一样，是包包不见了。好喝哦，请上图片，真的是，很荒谬哎、欸。OK， 因为全家都在笑我，全家甚至第一次见面。好啦，至于愚人也蛮开心的。那这次呢，就谢谢大家。影片呢，只是要提醒大家，在欧洲或是在美国、加拿大这边人比较复杂的地方，嗯、真的不能掉以轻心。我真的只能说台湾的治安太好了。真的差很多哎、欸嗯，我就一直觉得，反正因为我不会去做这样的事情，那应该别人也不会。对，我们都太天真了，我们真的太天真了。不要用在台湾的治安放到这边，因为绝对不行，太善良。真的，而且你知道我今天在楼下剪片，我连电脑放在那边，我想去尿尿，我都不敢。我感觉对不行。他现在心情已经稍微平复一些了，就当作是一个教训。对，真的是教训，真的是教训，不能相信任何人，只能自己看着。对，所以其实他有错，他没看着。对啊，我觉得我自己。一定有很大的问题。他相信别人，因为一定会有网友说啊，你自己这样这样这样、啊。他当然有错，他有错。我是白痴啊！我自己骂我自己，我说这女的真的很智障哎、欸，怎么会相信别人呢、啊？他就是智障，我觉得智障，是智障。所以提醒大家，然后拿我们亲身发生的案例跟大家分享，大家一定要看好这些东西，然后自己负责 ，OK？ 我负责。对，惨痛的教训，惨痛的教训，活该，白痴啊，白痴啊，白痴啊！